据说使用厉害的钓竿，在海拔100米以上的岩浆里，就可以钓出3大圣鸟之一闪电鸟的召唤材料。但为什么我在这里钓了半天，别说召唤材料雷之石了，就是一条鱼我也没有钓上来？事实证明这个方法不可取，先吃口苹果补充下饱食度。但是问题不大，因为我还有 B 计划，今天这个闪电鸟它不出也得给我出。正好附近这里有个村庄商店，没准这里面就有卖这个材料的。什么破商店，连个门都没有，还得让客户动手挖个门。你有雷之石碎片吗？没有。这个男性店员主要售卖的是精灵球，女性店员也没有，他卖的都是一些招式。去这个铁匠铺看看，万物皆有可能。我去，96级的训练师这么强，还差3级不就到封号斗罗了吗？据说等级越高的训练师战利品就越好，这个千万不能错过。听到小姐姐给我的宝可梦们奶一下，无极泰纳居然都嗝屁了。好，状态全部拉满。人呢？怎么还跑了？先看看奖励箱，没有我想要的东西。破碎的斯鲁奇之药有用，4个可以合成一个完整的斯奇鲁之药。秃顶哥，你看到刚才差点突破封号斗罗的人了吗？搁这呢，无极泰纳，给我上！果然实力不弱，上来就是一只95级的嗜杀宝爷，给他来一招无极光束，不堪一击。然后他又派出了一只97级的南瓜怪人，那咱们就用一招喷射火焰吧。南瓜这个属性火克他，看到没有，一招秒。为什么无极泰纳还掉血了？可能这小子穿反甲了。又派出了一只鬼96级，接着烧，居然能扛下我无极泰纳的一招。那么第2招呢？嗝屁，来接着放，我看你有多少个宝可梦。又来了一只96级的随风球，接着喷射火焰。这个球防御这么高吗？打了这么点血，随风球使用的蓄力储存2，防御力提升。我知道了，他是这个技能的问题。居然还能接得下我一招无极光束，下一招你不得嗝屁？再见了你内！哎呦啊，我看你有多少，来接着放。哈哈，胜利，赢得了20个精灵币。20个，我去，费了半天劲就给了我20个精灵币。据说雷之石碎片的矿石在这个高山地形就可以找得到，满看一圈也没有呀。我去，出现了雷之矿石！天助我也！就为了这么个小玩意儿，费了我半天劲，还让我在岩浆里钓鱼，这不是傻子吗？终于可以召唤闪电鸟了。家里的箱子有一个珠子，先合成一个雷之石，还需要一个纯净珠，然后把它们2个融为一体，一个应该就够了。然后再带上一点公园球出来吧，闪电鸟！呀哈，为何没有反应？闪电鸟是睡着了吗？左下角提示还需要375的击杀数来填满宝珠，什么意思？难道是要让我击杀375个宝可梦？去吧，超梦，给他来一招波导弹。好，直接秒杀。果然是击杀宝可梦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击杀这么多，造孽呀，这不得给我累死！兄弟们，还有没有更好的办法了？